马也引发网友讨论，这真的太狂了吧。也有人推测可能只是愚人节的玩笑。另外有咖啡店使用台中人爱吃的辣酱结合咖啡拿铁，独特的酸甜滋味也让消费者看法两极。连锁饮料店大排长龙，民众等着买饮品。不过店家在网络公布讯息，推出最新三款饮品，让人直呼有够狂。脸书上写着，最新饮品包括有豆枣红茶、土豆面筋奶茶以及硬瓜翡翠，专门配稀饭的小菜，难道要变成饮料的配料了吗？口感应该会蛮独特的，我会蛮想要尝试看看，蛮有创意的，但是不知道接受度高不高，但是可以试试看。中式的东西感觉放在饮料里面不太适合。早餐系列饮品引发热议，有网友说认真要推这种饮料吗？我以为超阿贵已经很猛了。还有人说这口味好愚人，因为业者po文时间是3月31号深夜，可能是为了迎合愚人节。实际求证店家员工也说，确实只是开开玩笑。你好，这个是台中人拿铁。口味特殊的饮品不止这些，有咖啡店使用台中人爱吃的辣酱结合咖啡拿铁，独特的咸甜滋味，消费者看法两极。觉得比预期的不会那么的，就是有冲突感。荆棘柠檬加点人参粉，或是搭配何首乌，也成为另一种选择。饮品融合中药，创意喝法，或是拿铁内的糖浆竟然换成了川贝枇杷膏，搅拌一下，让它辣椒素溶解一下。奶茶加辣油，你敢尝试吗？各种怪滋味饮品，就看消费者买不买单。记者陈广瑞、王柏英台。